四川场景啊，因为它那个不同于其他省份啊，我因为我们学的东西要比较多一点啊，比较多一点，然后要快速的啊，把那种啥子小稿那种设稿啊，一定要快速的稳定下来。然后四川的打分重点啊，我等下就说一下。第一都是啥子，都是空间啊，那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哈，那也是打分当中啊，啥子是相当于啥子，你要往上走啊，你要想得更多的分，那么你就把空间做好一点啊。然后空间的话，第一个要做的都是啥子，都是层次啊，层次，实际上就是一个色块的一个那种啥子，色块的形状啊，就大家在分层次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到啊，你的色块形状是啷个样子的。第二个都是啥子，就是红橙黄绿青蓝紫啊，都红橙黄绿青蓝紫，然后啥子，依次的排列下去啊，依次的排列下去。好，第三个的话都是啥子，都是对比啊，对比。当然，对比的话，它其实还是有个啥子，就是你的红橙黄绿青蓝紫的那种啥子一个对比啊，前面的对比，比如说纯色啊，纯是不是啊？然后在后面的灰啊，然后前面的重，后面的淡淡一点啊。然后我要讲的一个对比的主要啥子，就是一个中心啊，中心的一个对比。我们讲的都是在中心和中心以外啊，其实在我们的画面当中没得一些歪门邪道的东西啊。其实在你最需要去注意的是啥子，把中心和中心以外的那两个关系把它拉强。场景里面第二个啊重要的东西都是啥子，就是一个同类色啊，那个也是我们打分的一个重点啊。就比如说我们画面中的，如果出现那种啥子，就是肯定要去安排那种啥子同类色，它没得同类色，我们肯定要安排，要不然没色调了。你比如说像那一张啊，那一张整个画面是啊，它的绿灰绿灰的感觉比较多啊，那种绿灰绿灰的感觉啊，我们尽量啊再加一个字啊，比如说整个画面当中，哎，是蓝绿灰一点，还是黄绿灰一点啊，都不要那种感觉上，哦，我只是画一个绿色啊，或者我只画一个红色啊，或者我只画一个橙色啊，不行，那么你必须要加一个字，是不是？在我们设计安排那个，在就是你的颜色全部是靠我们设计出来的啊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到啊。打新那个在你那个颜料啊，一定要把稀释一下啊，稀释的稍微都是在就是，稀释的稍微要再淡一点点啊，不要画的太浓了啊那种。一个基本方法啊，就淡蓝、淡紫、淡黄，是不是？总体它还是要偏紫的味道里面啊，多调几个颜色啊，就是你越远的地方啊，像那种天空都是很远的啊，就是你反正在红橙黄绿青蓝紫都要往里面调一点啊，最终呈现出一个偏紫，是不是？紫的味道肯定要强一点啊，天空紫一点，哎，蓝一点。是不是先刷一个大颜色啊？刷了一个大颜色，然后再就是往里面再去把它泼成一个，你看呢？恁个揉啊，恁个去摆小笔处，恁个摆小笔处啊。到下面的行稍微再让它再偏暖点儿，哎，就是这种感觉啊。天空就是那么回事儿啊。
儿啊，就是画面当中那几个色块儿，是不是那种啥子，就是是入调的啊？还有就是像那种啥子色块儿区分的够不够啊？内部都是啥子，它既要协调啊，颜色要协调啊，但是那种啥子颜色的倾向啊，这也要发生点变化啊。就是一笔啊，就是一笔啊，然后再顺带把那个再找点颜色变化。就是画了一笔过后啊，在立马去做的事情就是在就是去找变化，是不是？比如说我那种横起用笔啊，竖起找变化，是不是？反方向的找变化啊，反方向的去找那种颜色变化。先画面儿啊，那些再去勾线啊，像那上面那种啊，你可以安排了啊，那个都可以来一个重点的啊，我都可以先来一个重点的一个偏，就是那个是一个绿灰感觉啊，就来一个这种重点的，可以来一个最重的啊，注意到那个形状啊，注意到形状，慢慢儿去做啊，慢慢儿去做，你看呢，都不是那么些画啊，就是。你记到纵向的物体啊，都是横向用笔啊那种啊，那个颜色里面啊，棕色里面一定要多飘儿那种啊的红色的感觉啊，一定要多加点夹杂的那种红色的感觉啊。第二个那边啊，那边那个你要变颜色哈，你不要去，有很多同学都看到那种啊，在边边那个啊，那个啊，感觉哎不是一样的吗啊？一样的是一样的啊，它可以纵，但是它一定是要把颜色分开啊。但是我建议就是啥子，就是。对比起来啊，比如说那个重的旁边安排一个亮的，就它对比都比较强啊那种，因为那个地方是需要去加强对比的啊那个地方。是的。它就是一个形状啊，然后再往里面再些插点那种的不一样的红色，比如说玫瑰红啊那些啊，再些摆两笔。
就是啥子，就是那些你的那些特征啊，你把它特征画出来，它就是细节。包括那个啊，也是一个偏绿的感觉啊，它要弱一点啊，在后面它要更弱啊，那个是不是？它的口音感觉那么阴上来那种，所以看起来都是颜色是很丰富的啊。但是它都是你只要把握好那个一点，就是在你那个地方强，然后那些地方弱啊，我觉得这都应该是问题不大啊。然后再像勾线那些啊，都是在你勾的，反正。勾得多点儿啊，其实是好事情啊，我觉得你勾多点儿是可以的啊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到那种在它的一个主次啊，比如像那种后面那些小线那些啊，是不是都是些灰色啊，都是灰色，都一定要把它画成一个有色的感觉啊，包括写那个字啊，也不能写黑色啊，那个就写个深点儿的红色那种感觉，就那都是意思啊，是不是？我都用铜绿色去写那个字，就很多同学的，为啥子用铜绿色？因为他铜绿色不会写得很跳啊，就那种写得很多，但是他不会写得很跳。